一种人，伊就是为着理想，无求名，无求利，认真打拼，戆戆啊离去，这种人就叫做戆囡仔。你戆戆其实是一种骗人的话啦，就是讲完全就是认真打拼去做代志，啊，无你计较啥物啊？南投地方风景优美的日月潭是台湾中部著名的风景区，载客游潭的船只络绎不绝，群山环绕，波光粼粼的景色令人心旷神怡。在日月潭尚未成为观光景点之前，这里曾经是台湾第九个原住民族少族的传统居地。传说是因为一只白鹿的指引，让少族人脱离原来的草族，来到这个有山有水的美地定居。迄只白鹭，遐约无着过水，过即潭仔过，过对迄边，文武庙迄边方向，咱呢杨树煞对无着安尼。迄阵啊，杨树来到即个布里吼，伫遐待一暗，哦，待一暗，了迄个，白鹭讲，伊甲托梦讲，我白鹭。甲恁出来迄个白鹭，就是我安尼啦，变现身和迄个一个查某安尼，伫甲遐勇士讲啦，恁爱搬来食安尼，后摆恁才会生活较好安尼啦。因为这日月潭啊有山，要拍浪嘛有，也啊要抓鱼嘛有安尼，啊海边啊，这个咱潭边有迄个病会使耕作安尼。迄阵你无想讲玻璃嘛是扫毒的。较早扫作的迄个地头，啊，对南投遐安尼社区这边这个德山遮，啊，拢全扫作的人住哦。少族曾经是拥有广大居地的民族，不幸的是，当强势的外来政权陆续入侵，台湾随着时代更迭起了巨大的变化，生性乐天与爱好和平的少族几乎毫无招架之力。只能退让到潭边的一个小角落，如今靠着仅存的600多人维持一个族群的存在。差不多昭和9年，日本特别做这个水坝，台湾迄阵啊就是住伫这个拉鲁岛遐，还有做台湾移民，吼。讲叫阮讲，叫阮移煞来，即个时候做北困啦。阮迄阵啊是要，生活是个也真好啦，安尼啦。啊，尾啊，即个换国民政府管，头啊是真好啦。啊，不过到尾啊吼，有阮的地吼，拢因个收收去。讲是讲要甲咱开发，要用个好，也无影哩。阮甲讲，啊，这都地都较早日本时代荷官的，遐恁买来食，啊，即卖都无共款啊，无甲永过共款啊。即卖什么时代啊？无论何人，原住民拢会使哩做好安尼啦。啊，我嘛是怪我讲，迄地因食面嘛，我嘛无法度哩。早期少族的重要祭仪有农耕祭和狩猎祭，如今因禁止狩猎，加上种植稻米都要亏本，所以不再狩猎和耕作。但是日月潭的少族仍然坚持传统，尤其注重氏族祖灵祭，每户人家都有一纸公妈拿，内呈祖先遗留下来的衣饰，以代表祖灵的存在。
祖灵信仰是邵族宗教信仰的核心，贡妈拿是神圣的象征，无事不可随意惊动和取出篮中的衣物。今天邵族的居住范围局限于日月潭一带，人口仅约600多人，可以说是台湾最袖珍的族群，更是人类的瑰宝。在潭的东南方有一个名叫伊达邵的小聚落，是921地震后至今邵族重建的居住地。1999年，921大地震给台湾各地带来重创，一夕之间山崩地裂，风云变色，而靠近震央的南投地区造成极大伤害，大多数人的住屋都在这场灾难当中被摧毁了。日月潭著名的光华岛也塌陷到只剩原本一半左右的面积，尤其对邵族人来说，辛苦多年才拥有的一点私人财产竟在一夕之间化为乌有。接着面临的就是灾后的安置和重建的工作，首先要解决的是住的问题。保持着住屋是人的基本权利的理念，建筑师谢英俊在921地震之后的第一时间，带着几个具有同样的热情和理想的年轻学生来到日月潭。他不但要为邵族盖房子来重建他们的家园，更要利用这个机会帮助邵族人找回多年来他们被迫流失的传统文化。地震以后我们带他邵族人他们自己动手做的，那就是做的过程当中是希望说他们能够互助合作，然后把那个他们自己族群的那个意识呢可以重新再把它引发出来，这样对后续的我们要推动的文化保存啊这些东西才有办法做的，就是最重要的就是他的那个心理状态要能够凝聚起来。在邵族传统的各种祭典当中，最重要的就是农历八月中秋节前后举行的祖灵祭。家家户户在祖灵篮中放置着祖先留下来的衣服或饰物。祖灵祭当天，族人会将自家的祖灵篮请出来，在见天的地方举行仪式祭拜祖先。而谢英俊在设计房屋时也将这项传统周密地考虑进去，设置了供奉祖灵篮的桌子。这个办公室挺大的，他们上面还有一个祖灵篮，他可以跟其他的神明祖先排位，他在祖灵篮他们就把它当作祖先排位，主要是那个祖灵篮，因为祖灵篮是邵族祖灵信仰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象征，祖灵篮里头就是他们以前祖先的过世的人哈，他们的衣服啊或饰品都放在那边，那其他的原住民这个祖灵信仰一直就都没有办法保存，但是邵族为什么他可以到现在能够保持那么完整的祖灵信仰，主要就是他跟其他的神明啊，甚至于基督教、天主教，它都融合在一起。在921地震前，邵族人因为长久以来居地备战，不但没有了农地与猎场，甚至连举行祖灵祭来祭拜祖先的场所都没有了。
只好在马路上举行祭拜仪式。但是在地震之后，他们靠着自己的双手，从收集当地建材、进行加工、搭建等等工作都自己包办，不止重建了家园，有了富含传统精神的住家，也重建了民族的认同感与向心力。而灾后重生的少族，住在就地取材、自己亲手搭建的房子里，已经堂堂迈入第十年。北欧的少数民族叫做萨米族，他们在北欧几个国家之内都有这个萨米族，其实人口已经很少了，跟少族很像。他们的一些音乐创作者啦，他们民族那个的音乐工作者，他跟我们交流的时候，他就提到他们的艺术表现前提就是匮乏，跟我们现在做的事情哈，其实是有一点那个类似啦。因为在人类的历史发展过程当中，匮乏不足是正常的。我们现在这种非常丰裕的，要什么有什么的时代是历史的偶然。少族原本就已经是弱势的少数族群，灾后更加上匮乏的压力。在这个基础上，谢英俊提出协力造屋的构想，舍弃临时搭建的组合屋。他号召了当地的居民来建造属于自己的住屋，族人一起为新家努力，一颗石头、一抔土都不假手外人。竹子也是当地采集的材料，不但轻巧，韧度也高。当时有许多志工前来帮忙，也有不少从外地回家乡来参与重建造屋的少族青年，阿贵也是其中的一位。之前还是一样做同样的行业，也是建筑业。那因为921的关系啊，回到家乡看到这边大动作的在盖房子，就来参与嘛。当初不分男女，不分老少，甚至外地的一些义工也都来参与帮忙嘛。那时候我也没有想到，就想说反正地震大家也没事做嘛，那全村人都挤在这边帮忙重建这个家园，自力造屋啦，或者说协力造屋，我们一群人去帮你把房子完成，那你们一群人来帮我把房子完成，营造出少族人凝聚在这个社区的那个向心力。因为早期被这边是一个观光地区嘛，所以少族人跟汉人已经混居了，包括语言文化都慢慢在流失当中。那这边有一个聚落，等于说可以慢慢再找回到早期的那个被流失的一些文化回来，就是就地取材了，还有人与人之间那种互动，这个是可以看得到的。如果说要回到很原始的住屋，跟现在也不太吻合，那是以前，社会没有那么发达，没那么多材料，没那么多金钱工具去盖比较豪华的房子，所以是用比较天然的方式去建造的。但是这个部分是当然有一些义工的，还有一些工具的帮忙，所以可能就比原始的会比较好一点。你既然是盖房子给他们住，那你要尊重他们的一切，那文化的内涵自然就会出现。通常我们很难做出一个符合他们的，主要是我们都把很主观的东西直接带进去，是我们的看法。再怎么样，你都要回到真实的生活，他的经济条件啊，他的祭典仪式，他们尊重自然的这种态度，这个东西加进来以后，这个就是自然就会表现出他们的特色。
那当然这里边有很多的细节啦，哦，那也不是说表面上看起来就是那个样子，哦，但是最起码我们就地取材啦，跟他们传统一样啊，是吧？你当地的材料拿来用的时候，每一个材料都有它的性质，这个有这个性质啊，茶有茶的性质啊，那我们把它结合起来的时候，然后再加上我们的经验综合起来，自然就会跟他们的生活跟他文化比较贴近，我们只能讲说比较贴近而已啦，不能说完全是反映他们的文化。要建造出属于邵族人的房子，必须先熟知他们的文化。谢英俊为了了解邵族人住屋的需求，常常在日月潭一待就是好几个月。他和邵族人一起生活，一起欢笑，用最专业的学识去评断适合他们的房子，用最真诚的心去感受他们的快乐。不知不觉的，他也成为这个地方的一份子。成功的建筑师给人的印象总是和很会赚钱或有钱人联想在一起，然而讲究环保、鼓吹绿建筑的谢英俊建筑师毅然丢开赚大钱的机会，把焦点专注在建造合乎人性和适宜居住的建筑上面。绿建筑哈，我们讲环保的建筑哈，跟那能永续的，可以跟我们的地球，它的自然环境啊、人文环境都能够结合在一起的，哦，它是不破坏自然的，因为我们现代的建筑很多的东西都是破坏自然的，像我们用的水泥、用的钢筋、用了那么多的化学制品的石化制品的那个建材，这个东西都是。简单讲就是它会排放很多的二氧化碳，它就是不环保啦。那另外就是说你的房子设计不良，要浪费很多的能源啊，那这些都是不环保。那我们讲永续这个观念的时候，它涵盖层面很多啦，它必须跟社会经济啊、文化这些要结合，跟我们生活习惯要结合，不是这个建筑物本身绿色没有不行。谢英俊在帮各个原住民部落做社区重建的时候，也一直秉持着绿建筑的理念，尽量使用节省能源并且对环境不会造成污染的材料。他不完全使用水泥，反而依各地需求与现实状况考量，选择对当地最适当的建材。而他的作品不止在偏远山区，也在繁华的都市。这栋坐落在台北市的住宅大楼树之屋也是出自谢英俊的手笔。他以青钢架与木材作为主要架构，轻巧素雅却依旧坚固，是台北市里少见的环保绿建筑。谢英俊的大哥谢长元接受土木工程教育，也是谢英俊长年以来的工作伙伴。他说他几乎没看过谢英俊设计商业建筑或是华丽的豪宅，一直以来他都是将实事求是的精神贯彻到底。从他设计房子到现在都是很简单，就是很实际上不会很虚华，就是了，就像新竹县立文化中心，总金额好像总预算好像5亿嘛，我们都还可以节省到还有好几千万，让他们能够到处去考察，公务人员能够有这种经费可以用。那我们用的都是最原始，你看新竹文化中心用的都是砖、水泥、清水混凝土，没有额外的其他的那个建材。其实我们如果说比较自私，我们设计费要赚设计费。我外面全部用花岗岩，
我只要画几个剖面，设计费就进来啦。那我怎么用最便宜的水泥、最原始的水泥砖这些？那但是我们在那个演艺厅里面，我们又请德国顾问来做这个，我们花大钱用最好的东西，就是该用的，像那音效环境里面那个演艺厅的展演的那个音效环境，那我们都请德国以前做那个国家音乐厅的那个德和小组，他们的成员帮我们规划设计的，里面的材料都用最好的。该用就用最好了，该用就用最好，这是谢英俊贯彻到底的原则。他的作品也许在外观上不是特别华丽，但绝对简朴大气。而在公共设施上，除了新竹县立文化中心之外，台湾各地都有他的作品。这栋位在高雄美浓傍山而居的客家文物馆，充满古韵却不失利落，将传统客家精神与现代建筑恰到好处地相融在一起。而在六堆的客家文化中心，使用简洁的红砖作为主要建材，空间感十足的长廊搭配层层叠叠的拱门，走过这里仿佛回到过去淳朴可爱的农村时代，独具特色也别有一番风味。户外辽阔的草坪也可以看出谢英俊重视人与环境互动的和谐。从北到南，从住家到公共建设，谢英俊的心血遍布台湾各地，也以绿建筑以及朴实的设计风格为人所知，但也有人质疑他的作品太过简朴，没有美学价值。但是谢英俊对美学有另外一番见解。美学是很社会建构的啦，20、30年前、大家的审美观念就跟现在就是不一样，对吧？所以跟这个整个的社会价值观念都有关系。那是讲咱开始想到迄个那个永续建筑这个观念哈，也是讲这个环保的观念的时候哈，搞不好简朴是一种美学的一个基础，因为美学是一种大家都能够接受的一个共通性，而且是一种的，尤其是对创作者来讲哈，它是一个追求的一个最高的一种境界就是了哈。我们花那么多精神去做这事情，总是希望能够做到某种程度的，尤其在美学上反应。但是美学的反应呢，美学的看法每个人不太一样。对我来讲哈，你能够把很多的东西能够圆融的组合在一起，能够很协调的在一起，它本身就会存在这个特质。把每项元素完美的融合，对谢英俊而言就是美学。这样子的美学除了应用在大型的公共建设中，也能在一般住宅中实现。这栋外表相当简单的三层楼住宅，就是谢英俊位于新竹的家。事实上，这也是谢英俊和哥哥谢长元在民国75年完成的作品。从玻璃屋上透进来的阳光明亮而不炙热，据说是晒被子的最佳场所。中庭养的绿色植物也能很好地进行光合作用，净化屋内的空气。在二楼的起居室，不但不用开灯，只要把布帘拉开，就能享受阳光，也能节省可观的电费。其实建筑节能是应该是必备的，在台湾来讲就是隔热要好，通风要好，采光、隔热、通风、采光。那从来我们谢英俊他设计的房子，这是最基本这三大项，绝对要顾虑到。就像我们这一栋房子，采光一流，节能，他屋顶，他本来都开窗都很小嘛，本身它是一个天井式的，它有对流作用，它底下的空气有一点像烟囱效应这样，
它会吸自然会吸上去，它采光很好，对流通风非常好啊。你一般房子厕所没有窗子，我们厕所都有，每个房间都有开窗，基本这是基本上的是这样。虽然有人质疑谢英俊设计的房子太过简朴而无法兼顾美学，但是大大小小的获奖记录和感谢状是他的才华和人道精神的最佳证明。除了帮助九二一地震中的灾民重建家园，其他原住民部落社区再造之外，在重建与再造的过程中，他也关怀他们的文化保存与兼顾环保的精神。他是建筑师，也是个理想家，在追逐与实现理想的过程中，他获得了成功的满足，却也在别人所看不见的地方默默承担着现实压力的考验。其实先进这个是理想啊，但是他又付诸于实施啊，中间会有落差，落差就是最现实的问题。这些所有的灾民的补助款，不管是九二一基金会啊，或者是政府的啊，或者是原民会啊，或者是公司，他是直接进到我们帮他申请，他的钱是汇到灾民的银行里面，然后他才拿给我们。那本来倒掉的原住民都是弱势的嘛，经济弱势，他们有的是欠银行钱，有的是他钱都拿来生活都不够，所以很多的那个钱我们收不到，有的他欠银行的钱，欠农会的钱，直接人家银行就钱进来就从那边就拦截掉了。那他有的是生活就有问题，他没有钱用，他直接拿了钱就用了，所以很多的东西我们很多没有收到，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在很惨的就是我有时候跟人家收钱，收钱都我去收。我有一次我那灾民在榕总，他打电话给我，他说他的补助款领到了，30万的补助款领到了，他要给我钱，叫我去领，结果跑到榕总的急诊室去跟他拿钞票给我，他说他儿子癌症住院，现在刚住进来，他要用钱，他说他10万块先留起来，剩下的20万先给我。我去急诊室那边数钞票，他拿现金给我，我怎么敢数？我怎么敢收？收不下去啊！所以他10万块就他拿去医药费了，那我就收20万。那谢英俊要做，我们就冲，就那时候哪里有想这些，根本没有想这些的，不过就想办法去筹啊，房子拿去抵押啊，看什么都是这样做出来的。2008年5月12日，中国四川地区发生8级强烈地震，死伤数万人，近500万人无家可归，尤其是成都郊外的农村，更是灾情惨重。灾区范围广达10万平方公里，不仅公路交通柔肠寸断，地震也造成整个四川地区数百万户的房屋受损。对农村建屋经验丰富且参与过921地震重建工作的谢英俊，在第一时间便投入灾后重建的工作行列。他所宣导以环保永续作为房屋建筑概念，为农村建筑带来另一波的震撼。解决他们住的问题啊，这是第一个哈。它有一些特性嘛，在区域像我，尤其我们在农村地区，必须要低造价的，能够自盖，只要生态环保，只要考虑它就地的建筑的条件，可以用最快速而且是最经济的方式做。另外一个就是说，要反映他们的生活的特性跟他的所谓的民族的特色，大概是这些。
谢英俊穿梭在断垣残壁之间。以往在农村的房屋使用的是红砖与水泥，这类的建筑对地震毫无招架之力，遇到地震便会导致严重伤亡。他在现场实地教学，在兼顾人文与自然的情况下，要利用地震后的所有资源作为房屋新建的基本材料。谢英俊对建筑教育的观念特别强调理论与实作并重，弥补学校教育的不足。这种师徒制的教学方式吸引了对建筑具有理想的青年学生，一方面学习，一方面协助当地受灾农民建屋。教室有教室的学习，但是我们现在的问题就是户外的或实地的学习太少了，太少，这是所有的我们现在建筑教育当中最大的问题。像我都是在现场带学生的，那学习效果非常好，学习非常好，但也不能说全部都是现场，你书本不读或者教室的那个教学没有意义，也不是这样，我们只是补足这个缺点。那如果学生学建筑人不在现场做过，没有现场没有实际的感受，那是不可能的啦，那学不好的啦。你会感觉这个房子盖起来，他好像解决一家人的怎样一辈子的住的问题，会有那种感觉。然后你可以看到甲方农民的那种笑容，或者他们跟他们沟通的那种感觉，是以前在城市里面做的那些设计不一样的。像我们现在做的工作，我们到现场除了设计以外，马上要组织人投入，所有的问题、工具、施工技术当场解决，是吧？那你如果是没有这种的训练，没有这种经验的，你没有办法做我们现在做的事情。以前学什么材料、构造力学都是开一门课程讲一下，考试考一下就好了。现在这里就实实在在，它你可以见到很牢固的钢结构，你还需要怎么样完善它，把它真正做完可以实用、被使用，这个就是真正实在的东西吧。我觉得应该是我很喜欢我这个选择吧，应该这么说。羌族的村民们一边唱着号子，一边合力将轻钢架结构组织起来，以这种材料作为主架构的房屋，特色就是耐震、便宜而且环保。即使是完全没有建筑经验的人，也可以在专家的指导下，短时间内将房子组装起来。为什么会说要用协力造屋的方式来做，就是互相帮忙的方式。主要是说农村的劳动力其实是非常多的，都剩余的劳动力非常多的。那你说我们盖房子的方式用很多工业化的生产，其实就是不再用他们的劳动力的嘛，那这样你成本当然会高。那对农民来讲，他有那么多的劳动力，一定要让把他的那个这个能力发挥出来，你才会降低他的成本啊，否则不可能啊。谢英俊推动环保且便宜的农村建屋，但建屋经费便宜，并不表示偷工减料与捡漏。他教导居民建造轻钢架生态房，这种房屋室内外的温差可高达10度，冬暖夏凉。且房屋隔间都可以表现出灾民自己的创造力。绿建筑其实是其中之一，比较是技术性的那种谈法。那我们讲永续这个观念的时候，它涵盖层面很多了，它必须跟社会经济啊、文化这些要结合，跟我们生活习惯要结合，不是只有建筑物本身绿色没有不行。谢英俊设计建造生态厕所，推介给中国农村使用。防止灾后疾病滋生，不过要改变当地人上厕所的习惯，仍然需要不断的教育与沟通。
从这边就可以看得出来它的道理哈，对，就是说尿跟粪一定要分开，因为尿跟粪分开以后啊，因为我们的那个会传染疾病的都是粪便，哈，那尿液基本上是比较无害的哈，那他们的那种要无害化的条件也不一样，你粪便的话要干燥，尿液的话只要放了几天它就可以用。我们如果全部放在一起的话，哈，它的体积就膨胀了在20倍到40倍。那无形当中，我们把它分开了以后呢，最有污染的那个粪便呢，就集中在一个坑里头呢，它的体积马上就缩小到那么少哈。那同时它的水分少，那我们要干燥很容易，那我们放一些土啊那些把它盖一下，它就干燥了。另外就是我们那个粪坑靠南哈，南边它阳光它晒下来的，它会加热，所以我们的粪坑呢，它的容积一下子膨胀了20倍。另外就是它很容易干燥，干燥它就无害化。这样，那这样子的话，我们要把它从这个排泄物的污染物呢，马上就可以变成肥料。农村的话，它也是这种粪坑式的哈。但是它的尿粪不分，尿粪不分的时候哈，所以它的整个粪池都是湿的。那个粪池湿的话，那个苍蝇它就始终是没有办法无害化，就是它那个寄生虫啊那些都是在，即使你堆肥哈，跟草混在一起堆肥，它还是那个寄生虫都还在的。我们到农村里面会常常会拉肚子，主要是这个肠道疾病，它就是由这边来的。这是所有农村里的最大的污染源，就是这个。联合国在大陆农村也推广了很久，其实联合国在全世界第三世界也都推动这个东西。那但是效果不好，效果不好主要原因就是说设计不好，不没有办法很用很低廉的造价做出来。另外就是说它的使用各方面不方便，那我们经过改良以后，用这种最简单的方式它就可以做到。那尤其在灾区的话，那个只要花一点的经费可以解决这个非常严重的这种污染的问题，排泄物的那个的污染的问题。这叫做尿粪分离厕所，因为在灾区呢，现在很多人当中集中安置，那这种厕所都是粪坑式的厕所，它都大量的投药，投药以后呢就是污染环境，而且那个粪便不能用，不能再拿到田里头去用了。那个是土或者沙也可以，所以就是土就可以了啦。一般人家说什么灰啊什么东西，其实不用，你用土就可以，因为你放下去以后就是肥料。好，那这个就是主要是可以盖子盖起来，盖起来的话，你的苍蝇就不会下来了。它下面有一个管子，下面有一个管子，把它导到一个我们旁边是一个尿池，就尿跟粪它就分开了。下面有一个管子接走，那这样设计的话就比较好清理。那清理的方式就是尿液哈，我们一般有味道是尿液，这样处理的话粪便一点味道都没有。好，主要尿液我们这可以用一点点水就可以清理。粪便的部分就是我们用土哈，旁边铺一铺以后把它往坑里头扫就对了，所以这个清理就很方便。那有些便器在旁边有一个圈哦，那就变成很不好清理。这个原理是自古以来就有。那其实是看怎么要灵活运用，那设计到很好用、很好保养这样，然后价钱能够降低。我们现在在灾区就推动这种厕所，人家说这是未来的厕所。这辈子不用，下一辈子可能都要用这种厕所，因为你不要水啊，不需要水啊，而且它可以，这不是污染啊，它是资源啊。用这种方式把这个资源呢，可以放回到田里头去，也是最好的有机肥啊。其实那个时候我们来说比较单纯，就是冲着怎么去实际参与，就是亲眼目睹和亲手操作一个房子的建造过程。那在参与的过程中，逐渐了解到谢老师的
建筑观念，那其实比这个实际动手做要多得多。那越往后做的话，这个就陷得越深了。谢老师在农村做的这些跟其他建筑师不太一样，我觉得比较实际啦，比较没有所谓的玩概念的。我觉得谢老师做的东西比较深入，那我觉得可以做一点更具体的事情，所以就过来了。学校更偏重一些理论，或者实际操作也只是电脑绘图，然后在这边你可以学会怎么跟村民沟通啊，然后建房的一些具体的细节都会很比较知道，整个流程都有在学，材料啊，进货啊，然后具体的我们以前其实都没有，连基础都不知道怎么弄，虽然是建筑学的，很惭愧，到这边就会有一些更具体的了解，学会很多，对，很充实啊。比如他能解决问题，他能解决目前的很多问题，而这些问题在目前不管是建筑领域还是其他的领域来讲呢，其他的那些建筑师啊，包括其他的人，只是刚刚认识到这个问题，但是现在谢老师呢，他已经开始解决这些问题。从繁华扰攘的都市里，到空旷静谧的山林间；从灾后重建的社区、一般住宅，到宏伟的公共建设；从古朴的客家土楼风格，到日式建筑的复原。无论是什么族群、什么功能、什么环境下的建筑，谢英俊都没有放弃过他的坚持。他秉持着环保无国界的原则，用纯熟的技术和专业的学识，造出一栋又一栋尊重居民、尊重文化、尊重历史的房子，让房子不再只是单纯的居住场所，而是更紧密的与时代相连，与人类的文化和需求相连。而谢英俊对于别人对他充满人道主义精神的评语，总是一笑置之。就像他所说的，人道精神就像空气一样，不需要特别去强调，因为它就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谢英俊以自然为根本，以简单朴实的外表为标志，以环保舒适的住家为目标。他相信居住是人类最原始也最重要的本能，而跨越疲惫与失败，不断满足这样的本能，就是他最大的快乐。其实我们看到那个建筑师，其实大部分看到的其实都是应该是比较美好的一面嘛，哦，就是事实上就是你们来日月潭啊，或是有客人来日月潭啊，然后就烤肉啊，然后就唱歌啊，或者很快乐这样子啊。可是事实上他其实在做这些事情的背后啊，就是我觉得这真的是需要很大的意志力才有办法去支持。有时候就是飞机飞来飞去的，或是要搭车，尤其是我们进山去做田野调查的时候啊，然后就是它的那个环境条件其实就是比较不是那么好，就是会，那尤其是又要翻山越岭，就是那个搭车的过程里面，那我觉得其实他还能够就是一直坚持的要做这个事情，我觉得就是说那个已经是超乎了一般人的那种意志，就是意志力的想象了。对，那当然这个过程里面，就是因为以我自己来说哦，就是我自己都会觉得是非常非常疲惫了，那更何况他已经是五六十岁的一年纪的人。对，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真的是他非常辛苦了。他就是如果说自己生活可以过得去的话，他就可以很放心的去帮助他真的有能力去帮助
的对象，甚至之前南鸟海啸他也去过一段时间，看能不能帮得上忙这样。对啊，包括四川这边啊，之前北京雁梁出，包括在台湾这个部分，他从一个很有名的建筑师设计师跳脱回来盖这个，可能外界看起来是一个很简陋的房子，但是他背后隐藏的就是有这些很多让人家佩服的一个现象，就是帮助弱势团体说，你不用再拿钱出来，你就有房子住，像这种观念就是值得人家佩服的。哦呀吼！